我们今天离不开闹钟，但你知道吗？最早发明机械闹钟的人，自己却常常睡过头。1787年，美国发明家里维哈奇斯发明了第一台闹钟，但问题是，它只能设定在凌晨4点响，无法调整时间。结果，发明者自己反而经常因为需要不同时间起床而迟到。直到后来，才有人改良这个设计，让闹钟能随意设定。讽刺的是，哈奇斯发明的产品自己却用不好，这也提醒我们，许多伟大的发明并不是一开始就完美，而是经过无数次修正才成为日常。下次你听到闹钟声响，或许可以想起背后曾有一个睡过头的发明家。这里是奇异档案馆，每一次翻开都是新的惊奇。我们下期见。